现在请大家先进到我的这个档案哦，部落格文章，你把这个基本款把它下载下来，一看完你都要印一个小时多，好不好？所以可爱熊熊版要印比较久，长比较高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我把它下载，这个我已经放在云端硬碟上的。好，下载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自己开一个新的档案喽。好，在 Tinkercad 的，我们这个就先丢掉了哈，先丢掉，丢掉。你也可以开一个新的，没关系哈。好，那我现在回家按一下 Home 回来了，有没有回到原来的？现在呢，我们就按汇入喽，因为我已经有现成的模型，是可以叫进来，按着它丢进来。好，汇入。有，这样模型就进来了。什么颜色你可以自己改，这个从这边是不是可以自己改颜色？这没有关系的哦。那好，有这个，那我再加上刚刚那个那只熊哦，我再把刚刚的熊叫进来，汇入。你看老师，你刚刚选哪一个都没有关系哦。等于说我有一个基本款之后，我想要把这个东西把它叫进来。好，熊是哪一个？这个。丢进来 SVG。 好，如果你不要那么大只，你可以先在这边就直接缩小，有没有用比例直接缩小也可以。好，比如说我要小只一点，我先30%就好了，因为刚刚汇进来其实蛮大只的。好，一只进来了，30%还这么大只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你进来之后当然比例要稍微缩小一下啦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要做出来的是像这样子，是不是要叠在上面？那你要叠在上面，是不是要比较准一点？如果你用目视的，用刚刚那种对齐的方法，老实讲，不是很好用。好，那我就先把它的比例先调小。好，这个太厚了，太厚怎么办？太厚只有一般宫廷剧才会看到吗？啊，不是这样吗？所以我们就不要那么厚嘛，哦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变薄一点。来，找到可以变薄的高度。有没有这里有这个？这个，这样有没有变薄一点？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先会找角度。好，第二个，先让它站起来。还记得刚刚怎么站起来吗？找这个，对不对？转，哦，卡起来，90度刚刚好，好不好？如果你不知道，不确定你的角度对不对，你可以按这边直接用输入的，就是。转一下之后，这里直接输入你要的角度，这样也可以。好，这样也可以。好，再来，转好了，对不对？转好了，要不要对齐一下？要啊。来，滚轮往后退，来，按滑鼠的左键把它框起来，这样是不是两个选到了？先对齐，右上角的对齐，右上角是不是有个对齐？按一下，看你是要以谁为中心。好了，我就先不管它了。你靠过来，好，转个角度，有没有找到这边？靠前面对齐，还是你要靠中间对齐？随便你，你就把它点一下。好，看看，这个没有对齐，好吧，中间有对好的，靠前面，好，这样也可以。哦，所以左右的还没有对齐到，来这里有没有？我就转到这个方向再对齐一下，这样有没有比较接近一点？所以你要知道，就是 3D 最麻烦的，就是因为你需要从学会从不同角度看模型，因为平常我们 2D 都是固定角度，那你如果只会某个角度，有些地方你就调不到，好，就调不到。所以你要会按滑鼠右键，以听哥哥来讲，你要用滑鼠的右键哦去旋转一下，看看它角度在哪里，你先找看看。那哥哥还记不记得我们刚刚有一个把它放到平面的是哪一个快速键？键盘上的是不是 D， 对不对？键盘上的 D， 好，所以你按一下键盘上的 D， 有没有就摆到平面上了？这样我就不用担心我列印的时候会怎么样？没有放到地面上。好，那如果你要移动就不用管它啦，选起来你要怎么移动就随便你，反正我现在平移就好了，我就是放在地面上的，所以我先等各位一下咯。要对齐要花一点点时间哦，因为尤其如果你对这个工具比较不熟悉的，需要一点点时间才会做得比较好。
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要做比较精准的对齐。那精准的对齐，其实这个是大家真的比较不会用的，或者我比较少看到人家网络上有教的。你看哦，其实我们这里你要它做对齐的时候，除了刚用那个对齐工具以外啊，其实老师有一个工具可以用，要做细部的，键盘上的方向键，噔噔噔，有没有做上下左右？有没有？哎，你看我靠近一点，我转过来，我这样子，我想要它下来一点。好，我用这个，因为不同角度它看到的会不一样，有没有？可以做细部的调整，对不对？你用滑鼠去移动是一个方法，可是呢，有时候滑鼠移动一次会太多。但是重点来了，你要真的很精准的对齐，比如说你看我这样子。我这样对的时候，有时候我就差一点点而已，你了解吗？差一点点而已，可是我移动一下是不是大很多？来，老师有没有注意到下面有这个格子？有没有这个网格？这个网格其实就是给我们拿来做这种方式用的哈。但是呢，重点在这里，因为我们预设的精准度，有没有发现是一厘米？所以你每按一次箭头。它都移动一厘米，有没有注意到这里有可以更小的0.01，有没有？也就是说，你今天如果说我要做很细部对齐的时候，你要把这个锁定的点把它设很小，这样子你就可以做更细部的。好，那我把这边你看一下，像我在这里，我现在把它放得很大，有没有这样差一点点？所以我现在只要调一点点，我就来这边调成0.1。你看哦，我用键盘的方向键，有没有只动一点点？有没有？这样子动，跟我这边变成原本预设值的一，有没有不一样？真的差很多吧？对不对？所以当你很细部的要做调整的时候，你可以搭配这个网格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我可以对得更精准。这样清楚了。那以我这个来讲的话，其实我是要让它怎么样退到后面去的，给你看一下这里，有没有？这个是放在后面，所以我只是要把这个就放好，然后呢大小调好，所以我在这边滚轮后退一点，我先把这一只按住 shift 哦，等比例是按住 shift 缩小，然后放进来，有没有？你放前面也可以，其实我放后面也 OK。那我就转过来，好，我们看一下这里，你看这样拉是不好拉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没用刚刚那个对齐也没关系，你先找找看，找一下，找一下你要的基本的，好了，把它拉高。现在我就比较精准一点的喽。好，刚开始比较大的你可以用这个。噔噔噔噔噔，好，对到我比较细的，我就把这个变小，这样子我可以很精准的确定我都有刚好对到。你看这样是差一点点的，好，差一点点的，我把它过来过来过来，对到 ，OK， 有没有？那如果我希望它靠近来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哦。我这个我希望它靠近哪一点，我先比较大大方向的，有没有这样子靠在里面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再把它做细部的调整，好，刚好贴到，这样有没有刚好贴到？再来差一点点哦，0.1，对不对？差一点点，安呢，有没有刚刚好就贴到？像这样子，好，所以其实我是用这个方式去做设计啦，让它能够。比较方便。那你如果说像这个，我现在是放在后面，如果你要像我这个放前面，这里虽然在挖洞，老师知道要怎么挖洞了吧？挖洞是不是要找一个四方形？所以我就找一个立方体立方块拿出来，是不是跟它做结合？所以我来这边拿过来，这里变大一点，好，先确认一下这边大小，
好，转好。一样按住 Shift 哈，我就稍微把它缩小一点。就是你把那个大小设好，当然如果你知道那个尺寸是最好的，好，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就只好土法炼钢。好，上来上来上来，先把熊肚子打个洞，转过来，前后移动一下。好，在这边，好，所以你就可以先把它先打洞，这样也可以，好，这样也可以，这样了解了，还是你要直接拿我那原来的模型直接打洞也可以啊，可以吗？这样是我另外做一个模型，对不对？如果老师觉得说，哎，这样我又不是很精准，不知道那里到底对或不对的话，其实是可以拿我现有的这个模型就跟他做群组。群组是不是就会打动了？这个我复制一份哦，你看我把它复制一份。好，现在我有两个喽，有没有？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。好，那我先不把它移开哈，先不把它移开，没关系，我就移进来。所以如果我是用这种方式，其实也 OK。你只要确定好你对齐的这个，这样对好，那我就跟这个一起选起来，按住 Shift 选起来，有没有？可以群组。但是记得哦，这个是不是要变成什么？是不是要变成洞？我不要实体的、啊，我要变成洞。这样是不是看到了？这个跟这个熊群组，好，你看一下，熊有没有被打洞了？哎，没有打到，打到后面的，打到后面的。这样你大概了解意思了哈，就是我也可以拿实心的东西，就是直接跟它，就是做。打洞的部分，这样也可以用。好，最重要就是你要会这个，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做细条的时候，你没有透过这个，真的很难对得很漂亮。有时候就是差那么一点点，哦，就差那么一点点，哦，好。